很多人一咳嗽就乱吃止咳药，或者呢用一些止咳的偏方，结果咳嗽总是反复不见好。今天呢提醒大家，这3种常见的咳嗽一定要分清。第一个呢是风寒咳嗽，那咳嗽白天轻，清晨或者是夜晚重，咳出来的痰呢一般为稀薄的白痰，舌苔白厚，常伴有流清鼻涕、头痛、恶寒等症状，一般呢是风寒袭肺导致的，可以参考三奥汤来疏风散寒、止咳祛痰。第二个呢是风热咳嗽，咳嗽频聚，以黄稠、粘稠痰为主，咳嗽声音呢比较粗厚，舌苔黄厚，还常伴有流黄脓气、发热、咽喉肿痛等情况，一般呢是外感风热导致的，可以参考几支糖浆来清热化痰、宣肺止咳。那成人儿童都可以用，注意遵医嘱来用药。第三个呢就是燥咳干咳、久咳无痰，或者痰少而粘成丝，不易咳出，手风少苔，常伴有口干舌燥、睡觉呢出汗等情况，一般呢是风燥伤肺导致的，可以参考桑葚汤来疏风清肺、润燥止咳。都学会了吗？那您是哪一种类型的咳嗽呢？